好，来，那就不啰嗦了，那就正式开始今天的这个主题了啊。今天我要讲两个主题啊。好，首先啊，我第一个主题就是说，诶，这个国台办就是今天发表了这个统一白皮书啊。那在这个中共这个军演，解放军结束这个军演之后，发表了这个白皮书啊。这个我把它解读为这个叫做棒子之后的胡萝卜啊。那我先给大家，我等一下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白皮书大概内容。但这白皮书内容实在太长太长，好像是1万多个字吧，所以我看不完。但我就我不是我看不完，我看得完，但是我没有办法在节目里面全部介绍啊。我有看完了啊。那但是我画了一些我个人觉得就是说可以给我们台湾人看的一些重点。那我解读这个白皮书是说。这个是蔡英文为台湾做好事的最后一次机会啊！好，来，我们来先看这个白皮书吧，大概的内容。好，我先把自己缩小啊，来，好，来，这个啊，国台办这个发表的《台湾问题与新时代中国统一事业白皮书》啊，全文如下，叭叭叭叭叭，这个非常非常长啊，那它里面有提到。很多内容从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的这个历史脉络、法理依据，然后国际现实，然后再讲到中国共产党他是怎么样贯彻这个统一台湾这个决心啊、哦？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大纲，我大纲念一下啦。这主要就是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这不容置疑，也不容改变啊、哦。中国共产党坚定不移推进国家统一嘛，好，国家统一的这个进程，祖国统一进程不可挡啊、哦。然后呢，在新时代征程上推进国家统一，这个等一下看看内容了哦。主要就是再次的坚持了这个所谓的和平统一、一国两制的这个基本方针哦。那当时在那个整个佩洛西访台之后的这个解放军军演，当时那个情势其实当下的感觉，包括我个人感觉，是不是说和平统一已死了？但是其实。我现在看起来，我越来越同意这个邱毅老师的这个话，就是说以武统开始，和统结束。那武统它还是一个 A B C D E 的一个步骤去进行，但是和平统一这个大门永远是开启的啊。所以这个他仍然坚持了这个和平统一、一国两制的这个方针呢、啊。然后最后就是祖国和平统一的光明前景啊，大概怎么样？就是和平统一对台湾有什么好处啊？大概这样。然后最后就讲一个结束语啊。好，那我大概画了一些重点，就是因为没有办法全部讲完。他，你们就是观众可以看一下这个全文哦，大概1万多个字，实在非常非常长啊。但是它有一个脉络啊，我画的这个点就是，好，这一段啊，我把这一段给讲出来。这一段主要就是说。他这个白皮书里面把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然后中华人民共和国继承了中国的这个法统的这个权利以后，当然也继承了台湾的这个主权啊、哦。他把这个部分的法理依据给讲出来啊、哦。1941年呢、哦，中国的政府当时中华民国嘛啊、哦，对日宣战布告啊、哦，宣告一切的条约协定合同啊、哦，涉及中日关系者一律废止啊、哦，就是说。而且宣布将收回台湾跟澎湖列岛啊、哦，然后1943年呢、哦，中美英三国发表开罗宣言哦，这个也是我们中华民国之前的这个讲法哦，哈、哦，这一点是两岸是一致的啊、哦，开罗宣言呢、哦，宣布啊，就是日本所窃取中国之领土，比如说东北、台湾、澎湖列岛哦，归还中国，这个法源依据是开罗宣言，然后1945年呢、哦。中美英三国共同签署，后来联合苏联也有参加这个波茨坦公告，重申开罗宣言啊、哦，这一点，所以就是说，开罗宣言跟波茨坦公告就是台湾从日本的手上，在台湾战胜国嘛，你日本要无条件归还台湾给中国的法源依据就是开罗宣言跟波茨坦公告啊，那你日本签了这个投降条款，你也就是说你会履行波茨坦公告的各项规定之义务啊，所以这一段就是说法源依据清清楚楚，其实中华民国的论述，之前的马英九总统也一而再再而三强调这一点，这一点两岸是一样的啊，那所以台湾有一部分的人是讲什么台湾地位未定论，那后来拿出那个什么。旧金山合约，然后来讲，然后什么什么东西的这个
没有这回事啊，这一点两岸是都不认的啊，中华人民共和国跟中华民国都不认这个啊，就是说法院依据就是开罗宣言、波茨坦公告啊，日本无条件归还台湾与中国，就是这样子啊。好，这一点是对国际上讲的法院依据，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台湾已经二战以后已经归还给中国了啊。然后1949年之后，那个时候中国内战嘛，那国民政府撤退到台湾，然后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嘛。那在中华人民共和国这边的论述，就是说他已经取代中华民国政府成为代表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啊。好，这个是在中国这一国际法主体没有发生变化的情况下的政权更替，就是说这个是一个中国内部的一个政权更替的事实啊。就是一个中国内部一个政权更替而已，这个跟你台湾是不是中国的一部分一点关系也没有啊。就是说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并不因为政权更替而改变啊。好，他后面讲中国的主权和固有的领土疆域没有改变啊，中华人民共和国理所当然的完全享有行使中国的主权，当然包括对台湾的主权啊。这一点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这个论述。那这个论述两岸是相同的，只是说。当时，中华民国政府撤退到台湾以后，主词变成中华民国，中华民国政府享有大陆的这个主权啊，就是说我们也是一个中国啊，对岸也是说他是代表中国，然后我们讲我们是代表中国，然后我们都各自享有对方的主权，包括如今的中华民国宪法也是，我们的主权涵盖中国大陆啊，只是我们治权不及。在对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这个论述，其实他们也是。他们的主权基于台湾，只是他们的治权不基于台湾。其实这一点两岸是一样的啊、哦。中华民国的主权基于中国大陆啊、哦，治权不及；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主权基于台湾，治权不及，就是这样子而已啊、哦。好，然后这一点其实在这个白皮书里面也承认了啊、哦。由于中国内战延续和外部势力干涉啊。海峡两岸陷于长期的政治对立的特殊状态啊，但是中国的主权和领土从未分割，也不允许分割啊。台湾是中国领土一部分的地位从未改变，也绝不允许改变。其实这一段就是说，中华人民共和国他也承认两岸分治的这个事实啊，就是说治权是一回事，搁着一边不讲。我们现在分治嘛，现在这个是特殊的状态，政治对立的特殊状态，但是主权是从未分割，也并不允许分割啊。那这一段呢，就是把这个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的这个法理依据讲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那在中华民国角度，除了说谁代表中国以外，其他完全两岸的论述完全一模一样、一模模一样样而已啊，就是这样，只是说谁代表中国。那所以，关于这一点，在中华民国的论述也是如此啊，也是如此啊。哦，好，来，那当然他中间又讲了很多啊，我没有办法全部念哦，但是我解读一些点呢，哦。那在这个白皮书里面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说，他在批评民进党当局啊，批评民进党当局的这些作为，就是不会得逞的。那用词其实是非常非常重的啊、哦，那就是我们先看这个内容啊，民进党当局啊，台独分裂势力抗拒统一是不会得逞的这一段啊，好，来，民进党当局坚持台独的分裂立场，勾连外部势力不断进行谋独挑衅啊，哦，拒不接受一个中国原则啊，因为你法理上两岸都同属一个中国嘛，你不接受这个原则啊，歪曲否定九二共识啊。谎称中华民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就是去年双十国庆在蔡英文的国庆谈话啊，公然抛出新两国论啊，在国台办定义，中华民国与中华人民共和国互不隶属，这个就叫做新两国论啊，在台湾内部寻去中国化、渐进台独啊，纵容极独的势力鼓噪推动修法、修宪，欺骗台湾民众。煽动仇视大陆啊，阻挠破坏两岸交流和平融合发展，加紧以武谋独，以武拒统，勾结外部势力，在国际上遏制制造两个中国一中一台，民进党当局的谋独行径，
导致两岸关系紧张，危害台海和平稳定，破坏和平统一前景，挤压和平统一空间。哦，最后这一段话，这一句话用得很重哦，是争取和平统一进程中必须清除的障碍啊。这一句话其实用得很重，就是说民进党，你是两岸在和平统一进程中必须要清除的障碍啊。我其实，我很少看到这个国台办的这个发言，其实对民进党会讲到这么，当然这批评是很多了，但是说，你这样子讲法是不是已经放弃对民进党这边就是对话的可能性啊？所以这一点其实是比较，我觉得是一个很危险的讯号啊。然后呢？台湾是包括2300万同胞在内的全体中国人民的台湾啊，搞台独分裂抗拒统一，根本过不了中华民族的历史和文化这一关，也根本过不了14亿中国人民的决心跟意志这一关，绝对不可能得逞的啊！也就是说，他最后强调就是说，台湾其实台湾的未来，像我们台湾人常常讲嘛，台湾的未来啊，由台湾人来决定啊。其实，这国台办这个讲法，台湾的未来是由台湾2300万人以及全体中国人，就是2300万加14亿来决定。啊，基本上这个就是台湾是2300万加上14亿人的台湾，啊，是这样子，不只是你台湾人的台湾。好，那你要搞一中一台，啊，就台独，然后或两个中国，反正就是。互不隶属或怎么样子是不可能得逞的。那我特别看到这一段，他对于民进党这个用词之重，前所未有。民进党是争取和平统一进程中必须清除的障碍。那我想这一点，蔡英文跟那个民进党政府他们一定读得懂，他们一定读得懂这个是什么意思啊？那我等一下会讲为什么这个叫做蔡英文为台湾做好事的最后一次机会啊。好，来，最后呢，他这边啊，后面他仍然是讲，虽然如此啊，但是一国两制、和平统一、一国两制仍然是基本方针啊，这个是讲给台湾人听的嘛，啊。一国两制是这个中国共产党、中国政府为实现和平统一做出重要的制度安排，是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的一个伟大创举。这个就是我之前访问盛峰老师，他说每一次中共讲这个，就和尚念经，一直讲，一直讲，一直讲。但是就是这样，他们的政策的确是很一贯的啊，而且用语都是这样啊。和平统一、一国两制是我们解决台湾问题的基本方针，也是实现国家统一的最佳方式啊！就是再一次的强调了和平统一、一国两制啊！我就说棒子之后的胡萝卜啊，你仍然提出来，而且这个一国两制是怎么样？一国两制呢？啊，这个一国两制啊，他讲了一国是实行两制的前提跟基础，两制从属于跟派生于一国，并统一于一国之内，也就是说，你一国的两制的前提是一国啦，不要像那个香港那样的，就只强调两制，不管一国啊。就是说，你这个一国两制，你是在一国的前提下的两制啊。但是这样子呢，我们会团结台湾同胞，探索两制方案。那这个两制方案是什么方案呢？也就是台湾方案呢、啊，就是说会充分考虑台湾现实情况，吸收两岸各界的意见跟建议，充分照顾到台湾同胞的利益跟感情。那这个论述，也就是跟之前，中国大陆这边的合统派的学者张念慈讲的，就是说一国两制台湾方案，一国两制台湾方案是怎么样的方案？就是说这个是由两岸，包括台湾人。台湾人参与其中，在谈判桌上面讨论、制定出来、协商出来的符合于台湾人的方案，所以他现在没有一个长相，就是说，他只有一个大概的规划是这样子，但是他详细的内容没有出来，因为你台湾人没有参与讨论，你详细的内容是出不来的。但是这个台湾方案是你台湾人要参与讨论于其中的这个方案啊，所以其实我之前。也在这个节目当中，我不知道是在我自己的节目，还是在跟凤凰连线的节目，就是有讲。其实我是支持，因为你了解了"一国两制"台湾方案的内容以后呢，我一个台湾人，我是支持"一国两制"台湾方案的哦。
好，来，所以在这一点上面，这个白皮书呢，他又再一次强调"一国两制"台湾方案。OK，好，然后呢，又说实现两岸和平统一啊，必须面对大陆和台湾社会制度与意识形态不同的这一基本问题，"一国两制"正是解决这个问题提出的最有包容性的方案。也就是说，台湾人所担心的。你说两岸这么不同，那你们不能翻墙，哈哈哈哈！我们可以，我们有言论自由，然后怎么样？大家意识形态不同，那反正就是你保有你的啊，我保有我的，我们各有各的，我们只要是一国，你随便你了，大概就是这样。那你还要怎么样的细节？我们可以讨论出来，就让你维持你的这个状态。讲白了就是这样，所以他也基于这个，他也就是说尊重这个现实，就是说两岸意识形态。社会制度基本上是不一样的啊。好，和平统一、平等协商、共议统一啊，共议统一啊，两边共同商议啊。两岸长期存在的政治分歧的问题，是影响两岸关系行稳致远的总根子啊，总不能一代一代传下去。两岸协商谈判可以有步骤，分阶段进行，方式可以灵活多样。我们愿意在一个中国的原则和九二共识的基础上，再度强调九二共识啊。同台湾各党派团结和人士啊，团体和人士解决两岸政治分歧的问题，展开沟通对话，广泛交换意见。我们也愿意继续推动两岸政党啊，各政党各界分别推派出代表性的人士，展开民主协商，就针对这个一国两制台湾方案，我们展开协商来讨论，然后和平统一的这个进行和平统一的这个步骤。他说，两岸协商谈判可以有步骤、分阶段进行，方式可以灵活多样。啊，其实我觉得这个调子已经非常的软了啊，在这个棒子，所以我会形容就是说棒子之后的胡萝卜啊，就是这样。如果没有这一次的解放军的这个军演呢，国台办把这个丢出来啊，其实。大家看一看，也就啊，那就是老样子，就是这样嘛，啊，就是这样。但是呢，这一次不一样，这一次是说我已经把棒子先挥了一轮，然后我再把这个方案丢出来，还是一样，我并没有缩减，就是说并没有把条件给，就并没有砍价啦，我出的价还是这个价啦，啊，就是大概这个意思啊，并不是说我棒子挥了一轮出来以后，我本来出价100万，我挥了一轮啊，本来100万你不卖我是不是？啊，我挥了一轮，80万你现在卖不卖了啊？没有这样子啊，挥了一轮我还是出100万，大概就是这个概念了啊，大概讲解一下就这样，所以就是说，他还是和平统一、一国两制、台湾方案。九二共识这些基调仍然没有改变呢、哦。好，然后最后啊、哦，好，最后这边还有提一个，我有讲啊、哦，由于受到这个台独的思想毒害啊、哦，就是说针对台湾一些台湾年轻人的这些讲法，不只是年轻人啊，其实很多40岁以下的不年轻的人也是如此啊、哦。由于受到很多台独思想毒害，哎，40岁以下也年轻啊，我在干嘛啊、哦？好。台独思想毒害，由于两岸政治分歧问题尚未得到解决，一些台湾同胞对两岸实质性质和国家认同问题出现偏差，对于祖国统一心存疑惧。台湾同胞是我们的骨肉天亲啊，两岸同胞是血浓于水的一家人，我们愿意保持足够的耐心和包容心，创造条件，加强两岸交流交往，不断加深广大。台湾同胞对祖国大陆了解，逐步减少他们的误解和疑虑，进而走出台独山货的历史误区啊！也就是说，这一段是讲出中国大陆这边其实是很有耐心的，愿意慢慢的增加沟通、增加了解、化解误会。就是说，你们现在不觉得这个两岸是一家亲，不觉得两岸是一家人，没有关系，我们慢慢沟通、慢慢了解了。可以，好不好？我知道你长期受到台独教育啊，对这些年轻人没有关系，我们可以慢慢了解、慢慢沟通、慢慢了解、化解误会啊。但是这个统一的进程，你还是要继续下去啊。就是说，他这一段喊话其实是对台湾人喊话啦。那前面那一段就是说和平统一，这个是对台湾的政治人物，就是说你台湾的政治人物，你必须要有这个 guts，你要带领。老百姓走出这一步啊，当步到了和平统一的这个进程了之后，
台湾这边对于这个很多他所谓的这个台独思想毒害的这些年轻人，经过了这个进程以后，慢慢化解，我们有耐心去处理这个事啊。那当我们在解读这个国台办这个白皮书的时候，我们必须要有一些了解。我是指台湾人啦，我们啦，哦，当然大陆的网友也可以听啊。就是说，以我对这个目前这个尤其是所谓的网络的这个氛围的理解啊，国台办的这个说法会被很多大陆的网友批评成跪台办。国台办被批评成跪台办是有原因的，是因为很多大陆网友觉得台湾这些年唱跳得这么欢啊，是不是？就是说这么恼怒，看了就讨厌啊！你怎么还是对台湾这样子？所以一直讲说国台办是跪台办，那你今天又拿出同样的论述，你又来跪台了啊？什么就是这样？其实很多大陆的网友就是在他们的心中，其实就包括我接口音也是，都不把台湾人当同胞，就觉得台湾只有一少部分的人是同胞，其他人都不是同胞了。但是其实国台办的这个讲法就显然不是这样子啊。那我必须要，当然就是说对台湾内部的人在解读这个白皮书的时候呢，你必须要了解到中国大陆内部也有所谓的鸽派跟鹰派。好，那鸽派呢，在制定一些政策的时候，他也会受到鹰派的压力。哦，那当然，鸽派跟鹰派可以是说互为黑白脸的呈现。当然，我们这边也是这样，美国这边也是这样，很多政治的操作上都是这样，鸽派鹰派可以在内部互相斗争，对外的时候可以互相扮为黑白脸。那他可以是同时呈现的啊。好，不管怎么样呢，就是说，中国大陆这边他的鸽派也会受到鹰派的压力啊。那在这样子一轮演习的操作下啊，我不知道是黑白脸还是他承受了很大的压力，仍然端出来这一盘没有就是一样的菜啊，就是说这个条件还是这样，并没有因此改变。那我们台湾这边你必须要读懂，就是说价钱哦，只会越来越差。不会越来越好，那中国大陆的鸽派，他在对台湾温情喊话的同时，他也会受到一定的压力，因为很多很多的声音一定会讲说，台湾就是打了就没，就打了就没事了，你讲那么多废话干嘛啊？反正到时候该干嘛就干嘛，该死多少就死多少。台湾人对日本还不是大哥哥大哥哥的，反正到时候还不是一样啊。总是说呢，就是说，鸽派也会受到压力啊。所以我就是讲，就是说我们台湾内部的人在读这个白皮书的时候，在考虑这个情势的时候，我们要知道，对岸当他提出了一些就所谓的橄榄枝，或者提出了善意，或者是棒子胡萝卜，他棒子已经挥了一轮，当他递出这个胡萝卜的时候，他这个胡萝卜可能只会越来越小根。那你自己要知道啊，这个态势是这样子啊。好，那我看后面我没话了啊。那所以呢，我为什么会说，就是说这个是蔡英文啊，蔡英文给这个。就是，这是蔡英文给台湾做好事的最后一次机会。为什么我会这样讲？也就是虽然他前面有这一段，就是说民进党啊，是争取和平统一进程中必须清除的障碍啊。他话虽然讲得很重，但是我必须讲，就是说，蔡英文。当然我这样讲，可能也有点缘木求鱼啊，但是我还是说了，就是说。你今天两岸关系从马英九卸任是2016年以来到现在6年，你就可以从马习会到现在也才6年，就可以从两岸一家亲的那个状态搞到现在两岸兵戎相见啊。那其实虽然老百姓心里不清楚，搞不清楚这是怎么回事啊，觉得都是中共阿爸啊，中共在欺负我们啊，这样，但是其实
你们搞政治的啊，那我们做政治观察的，我们大家在这个圈内的人，大家很心知肚明是怎么回事。尤其你蔡英文，你自己心知肚明是怎么回事啊？那你从你上任了以来到现在，才6年的时间，把两岸关系搞成这样，然后把台湾的，就是说什么？台湾那些已经不多的这些基业啊，给掏空的干，差不多都干干净净了。你只是为了很多事情，包括台湾的一些基本的价值观，也被你就挥霍的差不多了啊。那个等一下我会提到林志坚的论文啊，像这一次举这一次为例子啊，你这一次邀请裴洛西来台湾，你其实你的考量就是想说，趁着这个裴洛西来台，你又可以操弄一次抗中保台，然后又可以操弄一次世界又看到台湾，然后再为了你的选举利益，哎，我选举又得利了。但是你完全没有想到啊，这个叫螳螂捕蝉，黄雀在后，就是因为裴洛西这一次来台，中国大陆这边他整个军演之后，你把台湾海中线没了，领海也直接进来了。台湾的整个海跟空的空间完全没有了啊！未来海空军完全被锁在台湾岛，就完全出不去，连超野的空间都没有啊！你失去了，你这样一操作，你失去了台湾的所有的战略空间。而美国呢，借由裴洛西这一次来，他操弄了，把台湾的这个战争的这个因子、战争风险提高。然后你压着台积电的张忠谋、刘德英中午一起跟裴洛西吃饭，就是为了配合美国的 Chip 4， 然后呢让台积电去美国设厂。你做的这些事情，美国他得到了他要的，他得到了他的战略利益，他就是要把他的这个半导体，今天拜登还发了一个什么Twitter 还是什么，就是说以后的晶片必须是 Made in America， 就是美国他要，就是他就是要这个，他要掌握科技，未来在中美对峙的时候，他要把科技这一块掌得牢牢的。好，中国大陆拿到他要的，美国拿到了他要的，输了个一屁股就是台湾。你身为我不管中华民国总统，你是对孙中山宣誓的吗？你身为一个中华民国总统，台澎金马地区的最高领导人，从你上任至今这6年来，你把台湾败成什么样子？哦，你自己心里面很清楚。所以我说，其实你当你看到国台办在发表了这个声明之后呢，如果你真的午夜梦回啊，当然我可能是这个叫做狗吠火车，但我还是吠一下。如果你真的午夜梦回，想了一下就觉得，哎，我这个从政这么多年，我总他妈的要为台湾做一件好事吧？那拜托，那就是这样，这可能也是你最后一次机会了。你赶快把九二共识再拿回来，跟对岸开启和平统一谈判吧。而且反正你也根本不用怕你自己讲的话被打脸，民进党转弯很容易的啦，好不好？哦，真的，你自己砸的锅自己收拾，你不要把台湾搞得一团糟，然后你再下台。你这样子真的以后，除非你他妈是深海同志啊，但是我觉得我现在看起来感觉不像，好不好？不然你这样子搞，哦，你真的，你卸任了以后，你跑去美国当预购，你以为你这样子，你以后的人生会过得比较好，好不好？真的不见得你会，而且随着美国国力越强，你怎么样也还能活个二十几年吧，对不对？那世界上华人又这么多，对不对？那你未来的这个生活，你过了也不好过吧，是不是？所以就是说，这是你最后一次机会为台湾做一件好事，拜托，再把九二共识拿回来，跟对岸开启和
和平统一谈判，不要怕被打脸，民进党从来不怕被打脸，不要怕转弯，民进党从来不怕转弯。拜托，你这次转弯是正确的，带领台湾转一次弯，转回正确的道路上吧。拜托，你只剩最后一次机会了，好不好？蔡英文，真的，拜托你。好了，那这个是我对这个蔡英文的这个喊话，我不知道他会不会看，但是他可能不会看，但是可能会有塔绿班的会看。那如果看了的话，帮我转告他一下。当然这我对他来讲，我也只是狗吠火车而已了。好了，虽然我是这样对蔡英文喊话，但是我个人觉得啊，应该是他不太会理我，因为该怎么讲呢？就是说。